慢速。尼罗，你们外边时候领命。远征，我知道你同阿子健一样咁为难，大抵都是前生注定，你两个有缘无分咯。我自到洛阳，得子健佢垂怜薄命，佢待我好，我待佢都亦好，我哋两人相爱。只不过是在于精神嘅啫，怨症你都无谓对我们一路使乜向处玉兔还呢吞，你同子健相爱都早有所闻，既往嘅事情怎好再慢了，虽知今日出于皇命，你要大公子姓亲，此后你共三儿就是叔叔的命，凡了江上的礼教都不去乱分还。公禁心严，行错就需要谨慎啵。若果行差踏错，就定必惹祸恶根。唉，我呢番肺腑之言呢，就当记紧，需谨慎啦。此后叔嫂相见，都要备老矣。行，我亦知父得应该防盗月，是夫宁可远征，你要打醒主意就好啊！魏文帝创业开基，几辛苦才得到天下三分，你就要负起兴亡嘅责任。冇乜边个可以覆亡魏国，所怕者并非东吴西蜀，而偏系你。因为由你可以引起佢兄弟相争，三王子，你饮咗碗药啦。呢碗药点医得我呢个病嘅咧？我都系唔饮啦。三王子，你饮好咧，你就算唔顾自己，都要体念太后的亲心嘛。况且魏王又咁锡你啫，人人都知道以帝位相传噶啦，你保重身躯，承当大任啊！皇位大任，服者唔关得服者话，佢话翻去落水做神仙，到我喺呢一处做人啊！服者，服者。一道纱窗相隔成千里，思念藕断泪盈襟。
风啊竹啊偷啊笑，今夜冻啊风，春呢暖呢心在欲啊晒，望啊抱不在乡那堪，愁啊啊怎？今日初步计划完成，帝位一定坐得好稳。不过闺房之外的事，烦劳两位关心。得哎呀，乜你醉成咁啊？冇啊，吓阿月阿李露，你快啲扶大公子入房，叫阿婉贞小心啲嚟侍奉佢啊！哦。快见大王子。哦，得得得得。今晚系我哋两个好日子，我哋应该要饮杯。嚟，攞两杯酒嚟。我哋两个同饮一杯合欢酒，饮嚟，饮嚟。